这个地方实在太神奇了，有一辆荒废的动感单车，不对，就叫共享单车。看这是啥？这有半辆车头，这两个机器盖子呀，哎呦，帅气呀！你们猜猜这是啥啊？这是一个没有轮胎的车。仔细看一眼，领智，哎，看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看这是啥？咚咚咚咚！你们见没见过什么叫车船合一啊？这是哪位大神整的？这么神奇，把这个车焊到了这个船上，然后这个船下边还有轮子。哎呦我天哪，我的天哪！天才设计师啊，帅呆了！来转一圈看看啊！我本来以为这个车是放在这上面了，但是没有轮胎，这咋回事呢？终于看明白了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这是个凌志啊，雷克萨斯，雷克萨斯，天才呀！我特别想看这个船下水是啥样，简直了，完美！我佩服这个设计者。哎，前面还有个拖车，前面有个小面包，这拖着呢。哎呦我！来，觉得帅气的朋友点个赞吧。神不神奇啊？车船合一，雷克萨斯船，太霸道了，这才是真正的霸道。哈尔滨有神人。